就是2024年的12月31日星期四的晚上呢，就是7:00的。吃完饭之后呢，我出来呢，在这个重庆的街道那里市中心那里漫步散下步的。哇，这里 都非常之靓，这些东西很有气派的，这里是一个建筑物来的。去上海都有过这些这些类似的。中国红呢，应该是有些灯饰有很大的。一个很大的建筑，咁如果你要喺想睇个全景嘅话咧，可能你要离远啲先可以能够睇到啊嘛。而家其实咧就好多人咧都会拍摄呢个咁嘅景嘅，特别靓啊，系嘛？嗱，尖尖地噶嘛嗰度啊。而家灯光通明啦，啊，你特别多人嘅喎，好似今日好似周六，好似节假日咁样啊！其实今日系礼拜四啫，今日。人呢在那个高楼大厦的底部显得很渺小的这些建筑物就非常高大的重庆市也很漂亮直辖市来的嘛所以人呢显得细细只了红蓝懂重庆人真系中意熟食火锅啦，真系都闻到啲好浓郁嘅嗰啲咁嘅辣嘅味道啊，啲辣味嘅。见到好友喺度影啲唔知咩相抓紧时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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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幾靚啲景，哦！嗱，因為咧我啊坐電梯落去嘅，呢度係有個紅崖洞啊，啊呢度。嗱，江景對面啊。我先頭咧就喺上邊嗰個馬路啊，坐電梯落嚟嘅。即係重慶咧係山城嚟嘅，上面有一條嗰條公路落嚟有一條公路。啊，嗱呢個咧一個景點嚟嘅呢個地方，不過咧又係近景嗰頭啦，睇唔到上面啦。去一下點先？呢條街。这个全部是一个食肆来的，啊，我上二楼先要看一下照片先。入唔到去，哎，我上上面先。住嗰個酒樓咧，都能夠睇到江外江呢啲幾層高樓。誒，對，看我咯。誒，對，這麼有名的。誒 ，OK。係。對，好，那這邊手啊，搭一下你的門口在哪？好 ，OK。兩個手在，我是脸蛋。这样我看，继续的摸摸好。两个人是我的刚才。把它拍回来了就是。都幾大洞下嘅呢度，哇！咁都摩托車嘅，啲騎手，Thank you.
船的还有没有？游船98一位了，还有没有坐游船游江的？还有没有坐游船的？游船游江98一位，没买游船票的那就没有票。
心在倾诉，有泪也不许哭，多少梦想被辜负，怎不能停得住，这坎坎坷坷的来你们先花海人太多，请在这边指定售票处购票登船。游船即将出发，请抓紧时间。上桥九十八米，上桥九十八米，外面车有什么？
八百六，都是六百块钱。你的车，这是六百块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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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游船九十八元，中游船。最后一班船九十八。它应该是哪个船啊？它九十八的。哪个船才九十八的？那天不是最少吗？来，中游船九十八元，中游船。中游船哪个船？最后一班游船九十八，九十八的船。外面坐游船吧，就船就船连接。好，一边坐游船，到走了坐船游船。我记得是他两个，他们第一张肯定很得好。他们二十八的去吧，我感觉他去了错时候。八十八的，我最想用他不见哈，就在一八九零八左右的。但是他就没想到那边再过去十个，他最后又出两个，七八都出十个。还是上可以。需要坐船，有这样的吗？